这是一个受到诡异入侵的镜面世界，世界被名为规则的怪谈所束缚，走错一步便是万劫不复，而天选者便承担着一国的国运。进入规则世界，若是能通关规则，在现实世界中相对应的怪谈就会消失，天选者的一举一动都会被实时直播投放在各大平台上，人们可以选择性的观察天选者。而每一个规则怪谈里，一国将有一次机会发送提示。这个怪谈的背景很简单，在妈妈出门一个月的时间内，一个人在家中要遵守纸条上的规则。一，冰箱里存有一个月的食物，请合理分配，不要提前吃完。二，如果白天有人敲门，请利用猫眼确认门外的人你是否认识，并且是否是活人。三，如果晚上有人敲门，不要去理会，无论门外的人是谁。四，如果你听见家中出现怪声，立刻走到门口注视猫眼，邻居会来帮你。注意，邻居是个中年男性，他不会做出任何表情。如果你发现他正在诡异的笑，请关紧大门，躲进衣柜。五，不要相信你在暗处看到的一切，你的眼睛可能会欺骗你。六，任何情况下不要打开或进入衣柜。小七面色有些沉重，很显然，在这所谓的规则中，有不少是充满矛盾的。就比如第四条的躲进衣柜，而在第六条的警告中，无论何时何地都不要打开或进入衣柜。坚持到妈妈回来就能通关本次怪谈吗？在这个被规则所束缚的怪谈世界里，只要能撑过一个月便算通关。因此在这个家里必然会出现与正确提示相反的死亡提示，若是没有分辨清楚提示的正确，很有可能迷失自我，被规则所侵蚀，成为他们的一员。回过神来，小七开始在房间中搜索起来。很快，小七便在桌面上发现了第二张纸条。一，家是安全的，外面是危险的，妈妈回来前千万不要出门。二，家在27楼，窗外不会有人影。三，客厅的镜子可以看到整个客厅，但不要注视镜子超过30分钟。四，好好对待家里的猫，每天喂它水和面条，记住绝对不能给猫起名字。五，一定要好好保护好猫，它是我们的家人，危机时它会保护你。六，请保持清醒，时刻确认几时几分，不要迷失。七，妈妈不会提前回来，只会在一个月后的上午9点回来，无论早回还是晚回都不要开门。八，当妈妈没有回来时，请极力保持清醒，不要相信家里的那个女人，不要逃。看完纸条的下半部分，小七静静地愣在了原地。连着整个纸条，小七能发现极为重要的线索。首先是时间，无论何时何地都要保持清醒，这也意味着一旦昏迷过去就会发生极其可怕的事。其次便是猫，家里的猫非但不吃猫粮，反而选择了人的食物，这也是一个细思极恐的点。而在小七的眼底，甚至有些字迹化作了血红色。不要逃，躲进衣柜。这是一个被诡异入侵的世界，那就意味着在这间房子里一定存在非人的东西。身为天选者，若是小七能够顺利通关，相对应的现实世界中的怪谈便会消失，而相反，若是天选者失败，现实世界中的怪谈便会扩大，甚至吞没掉一个城市。奇怪的猫，不能盯着超过30分钟的镜子，还有家里出现的奇怪女人。低着头，小七将目光转向拐角处，从卧室之中一只橘色的猫缓缓爬出。在民间的传闻故事中，猫的眼睛能看到人眼所看不到的东西。再结合纸条中所留下的信息，暂且可以将房间中的阵营分为两部分，一是自己一方的好人阵营，二便是看不见的恶人阵营。猫的食物是人的面条，而在关键时刻又会保护自己，暂时可以将其归入好人阵营。而盯着镜子超过30分钟，很有可能会看见那个东西。但现在又有一个问题了，那红色的字迹到底是什么？在妈妈所留下的纸条中，除了墨水所写的黑色字迹，还有部分被血红所染上的话。不要躲进衣柜，衣柜里到底有什么？逃离这里，可纸条中却分明说明白了，在妈妈回来之前绝对不能离开房间，红色是规则的禁忌。小七瞬间想明白了什么，既然这是充满规则的怪谈世界，必然不可能一帆风顺，在家里存在的那个东西很有可能就会篡改妈妈留下的纸条，从而诱导天选者走入误区。躲进衣柜，离开房间，衣柜会保护，这是目前红色字迹所标注的信息。小七面色平静，暂时将这三个划分到规则的禁忌之中。思考结束，小七四处打量着家的环境，将大体的布局确认在了脑子里。镜子位于洗漱台，衣柜位于客厅，猫的碗盆则放在自己的卧室。等等，衣柜怎么会摆放在客厅，而且还是距离洗漱台很近的位置？关注小七，下集更精彩。么么哒。天选者的一举一动都会被实时直播投放在各大平台上，人们可以选择性的观察天选者。而每一个规则怪谈里，一国将有一次机会发送提示。